妈问你一句，你这么闹到底图啥？我就图分辨个好坏对错，如果连好坏对错的理都不讲了，那人活着还是人吗？最近开播的电视剧太多了，要说大家都特别期待的，赵丽颖的新剧《幸福到万家》绝对要算其中之一了。毕竟自从赵丽颖复出之后，她在荧幕上露面确实不多，而这部剧也是赵丽颖产后复出的第二部作品，而且《幸福到万家》的导演是拍过《甄嬛传》的导演郑晓龙，所以剧的质量肯定不低。赵丽颖在剧中饰演农村姑娘何幸福，她历经事业与婚姻、爱情与亲情的多重考验后，不断成长，从农村走进城市，再从城市回归农村，最终带领万家庄村民致富。剧中的何幸福是一个十分聪明又泼辣的女子，这和赵丽颖往常的角色以及剧情题材都有很大的风格差异。不过从预告来看，赵丽颖的演绎十分出彩，就连导演郑晓龙也夸赵丽颖不是一个简单的漂亮演员，而是一个能努力的靠近角色的好演员。在官方新放出的宣传片花里，还有赵丽颖做各种家务的片段，可以说是非常接地气了。喜欢赵丽颖的观众们可一定不能错过了。